这次要修的呢还是华为的平板啊。从视频里面我们能看出来，这是外屏破了。细调看一下啊，更能凸显它的碎啊。然后呢，咱们可以看出来啊，它显示触摸都是正常的啊，它就是外屏玻璃啊，就换个外屏玻璃，这个是蛮简单的啊。然后呢，它的型号是从后面可以看得出来。型号是 DBY-W09 啊。如果你问询问价格的时候，维修我的华为平板修多少钱，你就要说型号的，不然我也不知道多少钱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喊它怎么喊呢？这个是11寸的喊，就是 MatePad 11啊。因为呢，这个以前呢好像没拍过，说尽可能拍齐市面所有的型号。咱们来看一下内部啊，我先关机吧，先关机啊。所以你们邮寄的时候问价格，老板，我华为平板多少钱？我鬼晓得是吧？你不说型号，我鬼晓得。哦，MatePad是多少钱？我鬼晓得是吧？是吧？因为你们要说型号。和这个拧掉螺丝，那咱们来看一下。我跟大家一直重复的话，就是说你们拆机啊，或者自己想搞的话，一定要拧掉之后，首先断电啊，断掉。我手上已经每天都碰到好几个啊，自己换屏幕了，然后没断电，烧掉主板的哈，可能开机但是不显示啊，就这么一个情况。我今天收到2个三星的，自己换，然后呢，能开机就是屏幕不显示，他以为是屏幕干坏了。但大部分是主板干坏了，然后有些是主板，有些是屏幕。把这电子一定要抠掉，兄弟们啊！自己如果喜欢动手的话，记住，拆掉之后关机之后一定要抠电池，兄弟们啊！我已经这么喊着了，坏了就留住我了吧。哈。然后呢，3段式设计，看一下内部啊，这2个是喇叭，明显啊，这中间是充电的，嘟充电过来啊。然后这是电子啊。然后呢，这是主板啊，然后是插卡的啊，然后这2个喇叭，4个喇叭哈，就这么回事啊。好，下面呢就是搞这个外屏嘛，各位啊，现在已经分离下来了，下面就把这个胶的清除干净。接下来就是贴合这个外屏玻璃啊。贴好之后，下面就是把这个外屏呢用机器压合在一起啊。压完之后就是除泡了啊。现在泡出好了，装起来我们来看一下。可能机器人来看一下，然后呢，这个屏幕是放好的外屏啊，就是这样的。好，然后呢就这样结束了哈。各位如果邮寄之前呢，就是一定要说一下型号，问价格的时候一定说一下型号，然后呢电话号码写好贴在这个后壳上面啊。好，就这样，下面就是我要再做一下清洁，拜拜。